满的雨，它还在继续。心爱的车已经泡在雨水里，多少人心疼的哭泣，却安慰着自己，告诉自己千万不能这样就放弃。老天爷，请你停下这寒冷的雨，这里的人毕竟承受了别离，我们鼓足了勇气，费尽了力气，拯救了我们自己，却还有很多同胞被困在那里。同胞们，千万不要太灰心，全国人都在默默惦记你，你们一定要重新拾起生活的勇气，伟大的祖国团结一起，河南会挺过去。来，等一下。